大家好，我是小英。把面粉倒入鸡蛋里面就那么的好吃，这个做法很多人都没有见过，我也是跟着隔壁饭店的厨师偷偷的学的。首先我们准备12个新鲜的土鸡蛋，因为土鸡蛋的蛋黄比较大，它的口感也会更好。然后往鸡蛋里面加入一大勺食盐，如果发现有裂纹的鸡蛋一定要把它捡出来，再倒入多一点的清水，清水一定要没过鸡蛋，然后用手慢慢搅拌，使食盐融化。盐可以起到杀菌的作用。没有经过处理的鸡蛋壳可能含有沙门氏菌或者是大肠杆菌等载体，看似封闭的蛋壳其实也布满了肉眼看不到的气孔，细菌会通过气孔侵入到鸡蛋壳里面，所以我们在烹饪鸡蛋的时候都要非常仔细地把它清洗干净，像这样一个一个清洗干净，然后放到盐水里边再浸泡5分钟。用盐水浸泡之后，细菌就不容易粘在鸡蛋壳上面了，然后再用流动的清水一个一个清洗干净。清洗鸡蛋的这个步骤非常的重要，只有这样处理过的鸡蛋我们吃起来才放心，以后用鸡蛋做美食的时候都可以用这个方法来清洗鸡蛋。鸡蛋清洗干净之后，再往里面加入150克面粉，面粉无论是低筋、中筋、高筋都可以，然后我们再把鸡蛋像这样转动一圈，让鸡蛋的表面裹上一层面粉，给鸡蛋的表面形成一层保护膜，把所有的鸡蛋都像这样滚上一圈。像这样就可以啦。全部处理好之后，再给它装到一个大盘子中。这里要注意，盘子要保持干燥，不要有水。全部做好之后，先放一旁备用。然后在剩下的面粉里面，再加入150克面粉、10克五香粉、10克十三香、30克食用盐。食用盐一次性可以多加一点，这样做出来的鸡蛋比较入味。然后再加入250毫升凉开水，然后再用筷子给它搅拌均匀，一定要把调料和面粉充分融合在一起，把它搅拌成一个非常粘稠没有颗粒的面糊状。像这样就可以啦。再把我们裹好面粉的鸡蛋一个一个的放到面糊里面，然后再给鸡蛋均匀的裹上一层面糊，用面糊来代替红泥，取材更加的方便，操作起来也特别的容易。像这样就可以啦。这样做出来的腌鸡蛋俗称是咸鸡蛋，这是一道城乡民众都非常喜欢的简单食物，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，只要家里有鸡蛋就可以做。像这样全部做好之后，准备一个无水无油的容器，把裹好面糊的鸡蛋放到容器中。这里要注意，这个容器一定要无油无水，不然的话鸡蛋容易坏掉。然后把它放到冰箱里冷藏腌制10天，就可以闻到一股淡淡的咸香味了。再腌制20天左右，我们再给它放到太阳底下暴晒半天，这样也是咸鸡蛋出油的关键步骤。经过暴晒的鸡蛋，鸡蛋中的一部分水分会被蒸发掉，会使鸡蛋更多的出油。腌好的鸡蛋我们直接用清水把面糊冲掉，也可以把它蒸熟或者是煮熟就可以食用了。这样腌制好的咸鸡蛋真的是非常好吃，咸味适中，香得流油，而且做法也是非常的简单。
如果你也喜欢，赶紧收藏起来试试吧。我每天都会更新不一样的美食视频，喜欢我的视频就关注我吧，谢谢您的支持。